今天是618，应该我做抖音应该也有2年多了。那也就是粉丝反馈就是对我的这种饮食方式，包括我跟大家分享我们在吃的方面和这个用的方面做一些就是改变和调整，也许对你的健康是有非常大的一个帮助的。那也就是说最近一段时间粉丝反馈的这个特别多，我就把最近的这个粉丝的反馈通过短视频的方式分享给大家。我的整个的理念就是希望更多的人少吃片片，尽量的通过饮食的干预，我觉得更加的安全。